att ha tron med sig till sig att tro som是靠不过。好了，好，那这样就进来了。可是你会发现一件事情，就是，他会跟你讲说他读进来了哈，可是你会发现他这边全部都是桃色的。桃色什么意思？桃色就是他看不懂，简单来讲就是还是看不懂。好，那你刚刚在那个 3D 里面，我刚才前一个专案在比较低的那个 3D 跟 LWRP 里面就这样有过事情，没事。也就是说 3D 跟 LWRP 基本上是可以直接应用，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可是 HDRP 它不能直接应用，因为你直接用 Substance 读进来的时候，它是直接帮你转换成一个 Standard 材质，应该是在这个地方，它是一个 Standard 材质，标准材质。可是标准材质其实在 HDRP 里面是不支援的，所以变成是它是无效的。那变成无效的，可是那怎么办？没有关系，你自己做一个材质来接它的材质，你要自己做一个材质。所以 HDRP 的制作哈，会流程会稍微比传统的 3D 或 LWRP 麻烦一点。所以如果你希望品质还不错，但是又不想花太多功夫去搞转换的话，你用 LWRP 可能是比较理想的选择。这样子，因为 LWRP 同时支援滤镜这些效果，也支援传统的材质这些转换的效果，好，都可以使用，相对的简单，好，门槛相对低了，好。好，先不管，从一之后，你读进来这个是，你只要有装 Substance 的外挂，它就可以直接读进来，这件事情也是没有问题的。可是我们还要做一些其他的事情，好，如果我要对它的材质，我要自己盖一个材质，于是我就在这边产生一个新的 create new 的 material 材质。material 在这里，好 ，material 在此，我就叫做 MAT 了。好，然后呢，你看到 HDRP 的话，它是用 HD Render Pipeline Light 的这个材质来使用，它是用内建，是用预设值这个。那可是，如果你今天还不只要用这样子，如果我还希望能够把高度就是细化的效果给做出来的话，那这个还不行，你要把它换一下，换成 HDR 这个地方 ，HDRP 这个地方下去找。Light 是这一个，但是我要用的是下面这个 Tessellation。我刚刚讲过了，如果我今天要把模型做高高低低的效果，前提是细化，模型要很细化。那细化通常都是有特殊规格在的，所以就是要给它 Tessellation 这个才能使用。有 Tessellation 的才能使用高度的效果这样子。好，接下来另外一个问题，好，往下走的时候，这边会有 input 的输入哦。输入可以接受颜色跟镂空。简单的讲，你如果要放入颜色跟镂空的话，它们是最好是在一个通道之内。好，那这个比较还好。那金属感这边，好 ，mask， 你会发现它的我们在 substance 里面给的金属感跟粗糙度这边全部都没有，金属感只有一个强度而已，只有一个强度而已。好，那我要怎么使用它？上次我在 substance painter 的时候曾经讲过这件事情，包括我还有问一下。Substance Painter 里面，如果我要直接输出给，哦，我来点新建，我今天好像没有什么模型可以直接套用，算了，我如果直接要输出的话，哈，那对我有个方块哈，我到桌面上去找方块 ，Q， 好，先这样子啊，好。我如果今天希望我有个方块，我要使用的话，哦，我应该说，我如果贴图要导出的话，导出贴图的话，如果我把这边上次我没有讲过，我们把规格如果换成是给 Unity 好 ，HDRP 有没有？这边 HDRP 有，这边好。如果你用这个设定的话，下去输出的话。那它这边，它会帮你输出一个 mask map 遮罩贴图，啊，会帮你输出一个 mask map。为什么？简单来讲 ，HDRP 为了要节省效能，它把三张通道结合在一起。它把来看一下哈，这边，你直接看，它这边会有一个mask map 遮罩贴图，一般没有遮罩通道啦。你在任何软体里面没有遮罩通道是没事，但是 Unity 里面 HDRP 里面有，因为它要节省你贴图的资源，它把所有的贴图接在一起，所以把这个拉开来看一下。本来它这边很小，所以看不清楚，把它拉开来看一下。Mask Map 有四个，其实我记得我之前好像讲过这件事情。好 ，Mask Map 有四个东西 ，RGBA 我们知道一张图都是 RGBA 构成的，
红绿蓝加上一个 alpha， 对不对？所以它的 R G B A 四个通道，第一个 R 上面写什么 ？M， 什么是 metal？ Metallic， 金属感放在红色通道。G 是什么 ？AO。AO 什么知道吗 ？NBR Corrosion 就是那个黑影的那个阴影的那个。然后第三个 D 是什么 ？D 是 Detail， 细节贴图。你可以用一张更小的贴图放在这个地方，让它当我靠近的时候，它的细节都可以看得很清楚。但是我们这边并没有做成这样，所以就不要管它、哦、然后通常所以 B 我比较少去做它。那 A 是什么 ？A 是 S， 好，这个 S 就比较有争议。请问是 S 是什么的 ？M Metallic 我看过 ，AO 我看过。detail 我刚跟你解说，但其实一个这样没看到的话，那 S 是什么 ？S 是 specular。specular 这个东西反而你在 3D Max 没听过，它叫做什么？高光层、高光度，就是反光的那个效果，对不对？就反光的那个强弱，对不对？可是我在那个手机第三个人就看过这个词，没有？有，其实有，但是它的名字不一样，我们叫做 Rustness。有看过这个吗？什么是这个是 Rustness 什么？那什么东西？粗糙程度，对不对？我们在常用经常是出这个东西，对。可是这个跟这个有什么不一样？有，你不能这两个不相等哦，好吗？这两个不相等哦，这两个是相反。这两个是这个两个值是相反。这个值如果越高，它会越光亮；这个值如果越高，它会越粗糙。越粗糙是表示越不光亮，所以这两个值是对调相反的。所以，如果我今天在 substance 里面做的 rustness， 你要转换成 specular 的话，它必须要反转，它必须要做反转这个过程。所以，如果你直接丢进去，那不能直接相用。当然，如果是 0.5 就没差了， 0.5 很高，但正相反相都是 0.5 就没有差这样子。OK， 好，所以这边有一个问题是这样子，它要吃一个叫做 mask map， 而且这 mask map 它必须要把三张贴图接在一起用。可是我上次贴图有没有给他 mask map 的帮助？没有，所以你要自己做。substance 没有帮你，没有像 substance 那么可爱，直接按键就全帮你自己组合转换，没有这件事，你得自己动手做，这比较讨厌一点。那没有关系。那 substance 的 designer 我就要打开来看了。好， substance designer 打开来看，我们这边我们当初有输出什么？有颜色吗？有 normal， 这两张图是一定会出，这个不用理它。要看的是你的粗糙程度跟你的金属感。这边我并没有特别去做。高度图它是独立的，所以可以不用管它。那 AO 这简单来讲，这三张粗糙，然后金属跟 AO， 因为它们这三个都只是黑白值而已，它们三个可以合并在一起，所以你必须要经过合并。那你要合并这三个通道要怎么输出？来，这边用一个，首先你要用一个叫做 RGBA merge。RGB merge 这一个是把它就是你可以把三个单色、四个单色通道接到这个地方去，把它组合成一张 RGB 图这样子。所以来，我们刚刚讲的红色是什么？金属。好，我们就把金属接过来。金属在这里，其实这边我都没有特别调了，就是这样做着而已，就接在这里。那绿色是 AO， 那我们就把 AO 这张图从这边接过来，哎、欸，不接错了，这边接到绿色这张图，这样子，好，你可以看一下颜色会不太一样。那蓝色我们没有就不要管它了，好，就空的放空没关系。那 A 是什么 ？Specular 是反向的 rustness， 那所以我们 specular 你能不能直接接？不行，你直接接是不 OK， 不用。这边你要把它转换负片，好，负片效果，负片效果叫 invert 嘛 ，NV， 好 invert。反转，那因为这是彩色的，我们用的是黑白的 invert grayscale 这个反归接这个，把这边接过来，这个，所以这张图叫做遮罩图。这张图在别的软体里面都没有，只有 Unity 是这样搞。哦，如果是跟 Unreal 的话 ，Unreal 是直接就可以读过去，完全不用搞程序有没有的。但是这是 Unity 跟 Substance Designer 是接的传换，必须要这样搞。好，那所以看懂意思吗？你要从这三个地方接出来，接出来之后你还要。再做一个输出，所以最后这边再加一个 output 接出来输出，输出我就给它叫个名字，叫做在这边加一个功能，我告诉它我要出一个叫做 mask， 哎、欸，没有 mask 吗？我记得有这里，好，
把 mask 这个拷贝起来，这是只有 Unity 特有的状况哦。mask， 然后 label 这样子。好，所以这边的这个跟这个这些，好，就算是专门给 Unity 专门输出使用这样子，这样看懂意思吗？好 ，OK， 我们把这个东西再去做输出，存档，输出 ，SBSAR。这样子存档输出，你就是你要做 Unity 输出的话，你就经过这里。如果用 SD 要输出 Unity 的话，要做多做这些事，这比较讨厌一点。这样，那懂意思吗 ？RGBA 去输出，然后只有 Raster 最上面 A 的那个值，然后做负面效果，这样子读进来，那最后得到这样子的一个感觉。看一下，啊，我接错了，糟糕，这边是接这里才对 ，Rasterness。所以它会因为有 A 的关系，所以这边总会有点透明掉，正常。好，那这边重新输出一次，存档输出，把 GPU 存档确定，这样子。好，这样看得懂意思吗？观念上懂就可以，好，观念上懂，那你真的要用的时候你就用得到。好，所以这张图要重新读入了，好，重新读入，我看看能不能 re-import， 把这杀掉，重读 ，import 重读。重读之后，它还是一样只输出那个 AO base color height material normal 这些图。好，有没有 mask？ 没有，请你帮我把最前面这个地方，好，最前面这个地方，在这个地方，等一下，哎，去哪了？哦，在这里。好，选它之后，这边有一个，请你帮我勾这个。Generate all output， 反正有 output 的，你全部帮我输出出来。你不要说只有 Unity 有的我才出来 ，Unity 有接受的图才出来，不要，我全部都要。好，把它勾起来。你就多一张 mask 在这边，这张就可以用。好，所以我们就在这个地方，这个我刚才讲了 HD render pipeline light distillation 这个地方，去读入你的颜色放进去。mask 就是这张绿色的放进去，好，你可以丢上去一边看，好，然后高度这边预设值是没有的，你要改它才会读得到。好，这张图简单来讲就已经包了 AO， 包了粗糙度，包了精度，全部包在里面。那你这样就是高度图跟法相，法相在这里，然后是这张，这样进去 ，OK， 高度就出来了。到这个地方为止，基本上跟那个前面的 3D 其实蛮像的。好，那一样啊，就是如果你今天要改它的这个材质的粗糙程度的话，你就一样回到你的材质上面去，直接改它的，来选这个，直接改它的这个树枝的数量，它是，然后直接它就会更新了，看懂意思吗？还是会更新，只是你自己，因为 HDRB 有自己专用的材质，所以你要先给一个 HDRB 的材质，再接给它，它才出得来，这样子。因为它内建的转换是转换 standard， 而 standard HDRB 是不吃的，所以得自己盖一个，就这样子。但是贴图还是会照出，所以你只要改，它就会跟着改，还是 OK 的。好，数字就会变多，数字就会变少，这样子，有没有？好，所以我今天如果希望树枝或之类的东西或石头这些东西要大要小要多要少，就直接这样改颜色要多一点。你只要把贴图输出了，你只要把参数有输出出去，什么都可以改。好。好，做个参考啦哈。总而言之，这边先到这里，等一下我们再讲高度的部分。记得这颗材质，你就算用 height， 你用 height 也可以，但是 light 不支援高度图。如果你要支援高度图，麻烦你要选择材质了之后 light distillation， 它才会支援高度。不过我还没开，高度等一下我再讲吧，比较麻烦。来，我们先切过来这边，你有兴趣的话，你自己玩一下看看。我等一下把那个 HDRP 也输出到。我等一下把那个 SBSAR 也丢在分享群底下，如果你懒得去做这些控制的话，就这个跟零，好，我切一下下哈，下下就好，不好意思，一下下就好。我刚刚放原始档是这一个，如果你不记得怎么接的话，你就看我这个档案区，我怎么接，你照着看就好。
那我刚刚有输出了这个 SBSAR， 所以如果你嫌麻烦，不想做前面那一段，那你就做后面那一段给我看，这样子，这两个我都给你，那我自己试看看嘛。